我们接下来看到是在7号上午，云林刺桐乡一名81岁的林姓老翁，他吃完早餐准备开车离开，但是却不慎倒车撞进了一旁公庙前搭设的戏棚内，戏棚铁架坍塌毁损，还好当时呢戏棚没有人，否则后果呢不堪设想。而警方也说了，这驾驶没有大碍，走车只是零，据肇事原因有待进一步厘清。银色车辆瞬间倒车，一秒撞进公庙前搭设的戏棚内，场面惊悚。而让人捏把冷汗的是，就在事故发生前5秒，刚好有一台摩托车从戏棚边骑走，5秒后车就撞进里头，骑士幸运逃过一劫。我就是看到后面有两个学生骑摩托车走之后，他就马上倒退就进去了。听他自己说是打错档了，不知道，因为他冲很快。车祸发生在7号上午7点多，地点就在云林刺桐乡中山路上。由于事故当天刚好是演出最后一天，重回现场戏棚已经拆除。不过附近民众目击车祸过程，直呼惊悚。81岁林姓老翁自行驾车外出，吃完早餐后离开的时候，因精神恍惚，错打位置倒车而撞进公庙前临时搭设的戏棚。警方表示，驾驶是81岁林姓老翁，经过酒测没有酒驾，而撞车后车辆些许毁损，戏棚也被撞塌，但幸好当时棚内没人，老翁也没有大碍。75岁以上高龄驾驶的必须通过体格检查及认知功能检测合格才能换发驾照。那经本案调查的林姓老翁持有合格驾照。许老翁吃完早餐疑似晃神，竟倒车撞进戏棚，受到惊吓，所幸人无碍。至于真正车祸原因，仍待进一步厘清。记者方中诚云林报道。